Saya ucapkan kepada saudara-saudari dan juga para muslimin-muslimat yang saya hormati sekalian. 各位居然的同胞，大家晚上好。 Saya adalah penceramah yang terakhir. Rugi sangat kerana semua yang ingin dibagi, yang ingin kita kutuk, yang ingin kita pinas, semua sudah dicakap oleh penceramah-penceramah yang lain. Tapi tak apa, masih ada banyak konten saya nak kutuk sama dengan Najib Darussalam. 各位作为就一个主讲者的亲身的指挥，因为海鲜有很多 big guns, I'm only a small guy, they are all big guns. 他们都骂了，对了，讲话我听见了，这样不逗。我最后一个上台，在我还没有正式演讲之前，我要给大家介绍我的两片 DVD， 因为我不是 YB， 大家知道我去广药已经退出行动党，我之前也不是做议员，所以我这边有两片 DVD， 我台下有很多同事会帮忙卖，一片40块钱，两片是不同内容。 一片、三个小时，两片、六个小时，其中一片是连南京都要买了，在不同大陆播了，叫做骑马杀鸡。到底什么是骑马杀鸡？等下我跟大家来交代。 马华跟马哈迪合作熟。
pada PR yang akan datang cuma ada dua warna akan bertarung, yaitu warna merah dengan warna biru. Hijau rupakan hijau. Betul. Kajian nasional juga yang kemudian selesai jauhkan. Ika juga bagi orang Melayu, warna merah adalah warna yang berkuah. Seperti mana bendera Indonesia, warna merah melambangkan keberanian. Hongse bei Meilen, yesu hao de yanse. Ni kan ni de guo qi, hongse dai biao yong qi. Warna merah bermaksud dynamic, progressive. Orang Cina mengikut adat istiadat orang Cina. Warna merah maksudnya oh, pengima, pengima pembawa, hai sobat, hai sobat. Warna merah bermaksud oh, warna biru bermaksud mau mati. Pengima, ngan sesuatu dan dong dengan sesuatu betul. Soi, ngan cinta. Bye.
回教党分裂，阿曼啊，公正党加行动党，我们四个党的4派都不干的派。Dengan PAS, dengan DAP, yang kita cekap
angkat dan paket dan itu gagasan rakyat 1990. Gagas. Selepas itu Barisan Alternatif. Selepas Barisan Alternatif Pakatan Rakyat. Sekarang Pakatan Harapan. Ini kan kali pertama Barisan membangkang ada manifesto yang sama dan juga ada platform yang sama dengan logo yang sama. Dan kau saja, ini adalah非凡的成就. 过去我们团结党联盟、中常联的社政、民主党、劳工党，他们都没有统一的logo，一直到了东部的三立跟16跟行动党，我们那是叫改革三大党，也没有统一的logo，我们有共同 manifesto， 没有统一logo，不管代表什么，替代阵线、提振，也没有统一logo，到了明年也没有统一logo，今天拿出来。 老马讲没有统一劳工优选，没有统一劳工，你反对党四个旗五个旗，去到他们买，等不住，买了也不敢跟你比，他不会同意我们。但是华人可能根本上头，大头华也不能吃。阿妈那里话讲也不知道，所以马上得讲，不用讲这样多，一定要注册。很多人也不认为哎呀，不用注册的啦，注册可能他们拿到的啦，现在拿到的。他说我要把跟他们班，这哪能过海洋？ 但是少了，我把跟单那个字啊少了啊，把跟单的字要讲把跟单谈判才可以，马上讲他妈的讲，两天再重新注册，来接大选没有国界了啊！各位华人同胞，来接大选没有国界了啊！来接大选只有这个蓝的红色的，这将是第一次马来西亚的选票出现一个死人的蓝色。
集中在后面后面啊。感谢我们给个掌声，恭喜双王，他终于弃暗投明。马青的朋友，不管是张胜文也好，不管是吴建南也好，好心你们啊，年轻人读过书的，我去外面讲出口，是的，我是北关的，但是我讲出口你要买票来听，为什么？因为我讲真话，同意吗？我讲真话，我讲出你心声。比如今晚我准备跟大家讲，马哈电大有新的过信不过，有很多人讲马哈电信不过，马哈电是优登马，所以今天我们跟他合作很危险。有一天突然间他又回胡同，但是马哈电先讲什么？我现在成立了三都，不是推翻他权。他是外国的马哈电，我们都门路不跟马哈电管理都。bukan cuma untuk menumpangkan seorang saja. Tuntut nama hati bukan yang menumpangkan Najib pun rasa. Dia nak menguikan, dia nak menghalau, dia nak gantikan kerajaan Barisan Nasional, hancurkan Tando supaya kita tubuhkan sebuah kerajaan yang baru. Pencetan mahati jawabannya, aku bukan untuk menguikan Naya. Aku bukan untuk menguikan Najib, aku bukan Najib. Dia siap menguikan Wutong, menguikan Wajan, dan cawan Wajan. Jadi so, mahati 92 岁了，安迪亚哥年纪大过我的两个，听我讲啊，92岁的老人家求什么？29岁我们可能求钞票、求钱、求美丽的名车、求美丽的老婆、求自己事业。92岁的老人家，你相信我吧？因为我是个历史学博士，历史学读什么？历史学读的东西就四个字：痛透人性，痛透人性。看穿人性就是历史学家的能力。马哈迪今天92岁了，我们换位思考一下，如果你是92岁，安迪亚哥你92岁，你要在家里兜孙，还是要每天晚上去当梦斗鸡？你讲啊，你92岁了，你的白发少两次通波宅，你要在家里每天多样干地看电视，抱孙子玩，还是要每天晚上去指南骂，讲到底裤都湿了，讲到今天还敢上来不来？你92岁了，如果你还为钱的话，马哈迪应该跟他去一起的，别跟他去才有钱吗？他本来做北村那主席吗？他的儿子是 F1 的主席吗？他跟他去了就了，他去干掉了北村那个主席，干掉了儿子 F1 的主席，会炸了我。你92岁，你愿意干吗？92岁了啊，他来参加行动党的宴会，参加行动党的 Congress 我们的大会，他讲什么？他讲 sorry 我以前骂错了，我不懂行动党的 Congress 是讲马来文的。他跟行动党一起站起来听我们的党歌，耶比耶比，我装运动党的歌没响，他才啊，原来你们党歌唱马来文的，你们不唱火鸡动火鸡动。老人家，你92岁啊，你做阿公啊，你的孙子讲爷爷，你发音不准了，我吃爷爷，你吃你要讲爷爷了吗？人家那个老人家还能够改过自新啊，在本来屋里面努力死，阿伯刚刚不跟他们干嘛的？把恶魔的第三性不动，马哈迪是现代化之父 ，the father of modernization。现在他跟南京聊天，每天晚上又问南京。如果万一来届大选我们输掉了，拿去又做政府，马哈迪有什么反应吗？如果来届大选开票拿去再赢，马哈迪不像我现在看啊，林吉祥怎么样？你看林吉祥也像我这样啊。你们有没有看谢霆锋的爸爸以前叫姐做那个影迷产品？刘雪你告谁了？林吉祥跟马哈迪如果来届大选开票输到完，马哈迪林吉祥马来西亚完蛋，马来西亚注定完蛋，拿去跟郭斯曼还有谁？我的有言啊而且
你不要以为来这大学拿去比较过啊 GST 还是 6% 啊，又加上你看今天拿去门南拿去他们要用 Bangladesh 又应该拿下来的 GST 也能拿不下来Manifesto pakai tak berapa dengan kita mampus kita hapuskan GST jadi 0% tapi jika Najib merasa dia menghadapi tak mungkin 6% sekurang pun dengan 4% sampai 10% kerana ekonomi merosot terlalu mengapau dengan rasuahnya begitu bermahaja dengan rasuahnya jadi sekarang dia tak berani untuk meningkatkan kadar bagi GST Rakyat dia takut rakyat, rakyat akan bangkit. Dia maintain 6%, tapi selepas pilihan raya, dia menang dan tetap akan tinggikan, meningkatkan kadar GST.各位, Rakyat Nasional, 希望你们上台, 我们hapuskan GST, 我们废除 GST 0%, 拿去继续做政府, 你们还有 6%, 你不要笨了。因为他知道 CGSD 的话你一定要台湾阿水不输他的发现可能是在四月来的他爸爸可能讲啊我们会取 GSD 的但是如果真的他赢两万的他不取 GSD 那不取至少 8% 到 10% 所以你千万不要相信那只鸡那只鸡如果今年大选今年是鸡年我们会准备好不好同意吗今天我们就上机炮给晚上鬼都不要自己我们的经济就会好转你说有没有这样简单去换药你不要吹水哦鬼都不要去经济好当然因为鬼都不要去过了第一我们没有 GSD GSD 没有你的荷包的钱就少交税如果我们交税国家是好好没有这个税收我们该没给但是你交了税他给他的老婆买基金他给他的老婆买奔量他给他的老婆买所有的坐飞机包飞机到处去旅游他的儿子出钱有没有啊拍电影杀夫连美国都要抓他你还给他 GSD 你恐抗所以很简单来见大选只要 GSD 还不输我们人民就有中小型企业很多人就有余钱可以买东西你工厂生产的东西就能够转进去就能够活络这是最简单的、啊、再来因为我们上台我们做那个饥饿的肥婆你先给他们好给过定罪通过皇家调查委员会他们贪污的我们做政府反贪污局就我们总欠账是我们我们就能够调查他们 open file 开所有人工吃多少钱就像陈水扁坐牢你在海外使多少钱洗回来多少个亿我们抵消你半年多少个亿抵消你一年拿去坐牢坐多久你把钱洗回来把钱还回来我们就可以抵消你坐牢多少年这个钱就会吐回来先给多后给多再来没有了他们我们人民基本上去公务员去政府衙门做事情你的孩子如果出事去考来生也不用给人家包给人家包要多少钱啊我们马来西亚很惨的好像每个做二奶一样买考车给人家包有谁没有做过二奶的他妈每个都做二奶每个都给人家包成功并不给人家包成功并自己包外面的所以我们如果孩子考车不用给人家包你不省回钱那个钱去买东西经济会好更重要是海外的投资看着马来西亚全世界的买全世界的海外的投资 Foreign investment 再看马来西亚政府几时倒台新政府什么时候上台会不会有改革税收会不会有廉政建设人家才敢把钱丢进来包括习大大啊这样再讲了啊大家都是华人讲一点中国的东西很多人骂中国骂的习近平你为什么要借钱给他去你借钱给他去名字拿去不是贪污你借钱给他你救了他我们华人西北你们拿去中国又没有跟马来西亚华人一样想去借给那个破盖的拿去不要骂中国中国是一带一路习大大你在中国你反贪污
Sita Tani Tani Rusu Guo Jin De Zhang Lian, 他中国产能过剩， 他的钢铁要出来， 人民币要出来， 他来这边买地产， 来做货， 他请什么？ Forest Steel。 但是 Sita Tani 现在也知道中国产能太厉害， 他要管住他的外汇不能流出去。 而且 Sita Tani 有些朋友在北京做学者，我也认识大学教授， 他跟我们讲放心， 只要你们希望联盟不要反中国， 你们上台做政府， 习大大一样会支持马来西亚的经济建设。 感谢中国共产党， 我们上台过了， 习近平借你拿这个钱， 全部是借给我们新政府发展马来西亚的， 所以不要骂共产党， 感谢中国共产党 借钱给马来西亚发展国家， 谢谢啦， 掌声鼓励。 我们上台做政府也要中国， 我们上台做政府也要英国， 我们上台做政府也要美国， 也要Commonwealth Country， 也要ASEAN。 我们也没有说我们上台过我们清台吗？ 国政上台就是国政， 支持中国， 我们上台就反对一个中国政策，支持台湾的， 空抗。 我们上台国家千疮百孔， 我们重新把它都挖出来看它就吃了多少钱。 我们要救的国家经济， 我们会跟中国有点冲突， 我们不要需要中国的资金了， 同意吗？ 所以我们是务实的政治人物， 玩这个国家， 现在全世界， 安全靠美国， 经济靠中国。 所以谁要跟中国表错吧？ 傻， 我去帮要做一个学者， 我告诉你， 我是历史学， 中国在海外从来没有称霸， 从郑和下西洋到今天， 对吧？ 所以中国有钱来借给我们， 我们应该欢迎吗？ 应该吗？ 为了发展这个国家， 现在中国领事馆， 连华小都不管， 这个什么？ 如果马华翻身就是能打死，如果万一甘蹦流、苏难面来有，马来海啸上来，我们华人退潮，